大宝，姐夫，你身上全是细菌，别亲孩子。小姨子文化高，懂得多，我下次亲孩子做个全面消毒。妹妹，好的，你们想吃什么？我去做饭吧。姐，我要吃酱牛肉。酱牛肉，行。老公，你看孩子，我去做饭、嗯。他马上要哭了，你看吧。我去做，做饭。嗯、不今天我们做酱牛肉吃，先洗洗。 洗吧，啊、牛腱子好好洗洗。洗好的牛腱子扎孔，嗯、扎孔的话更入味。嗯、牛腱子开始腌制，生抽、老抽一起抽，再放甜面酱，多放点，好好搅拌搅拌，活络活络。 哎，好嘞，先腌制它一个小时，然后就可以煮了。哇，锅热了放油，油热了放冰糖，炒出糖色，放葱姜蒜，放。火了火了，再放点甜面酱火热火热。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姜香味，薯叶薯皮，快去吧，把调料放点。 完了完了，放水。好嘞，腌制好的牛腱子肉下锅，再放一块老冰糖，生抽老抽一起再抽点好嘞，再放一把大绿莲，黄点粒那么大。盖上锅的盖，这个水开了以后还煮三个小时呢。